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阁将解说两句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。好朋友咱知，日本人侵要来占台湾的时阵，台北城内满清的台湾巡武长景上，阁有大官小官，大家组织台湾民主国。民主国的国旗就是拿地画一只黄虎，号做黄虎旗。经过30年，台湾新闻学出名的作家赖和，看到人咧写诗表达这段历史，我那心内有所感慨，写一首7言古诗，诗句见面就讲：黄虎旗，楚河时，寒挂壁上望都市。但分见血空落地，不是生命休难过，子孙得福两堪比。30年间尽不义，望有强河独立时，先民祖险空流血，后人吊古多忧思。洪亮破碎亦已久，风云变幻那得地，仰首向天发中叹，东东日暮。西山水，是啦。赖和就是看到另外一个诗人林子敬写诗，表达对黄虎旗的感慨。会完啊对答，写讲黄虎旗现主时，寒挂壁上望都市。挂伫咧壁顶，家己都市啦。过去有抗争，有车拼，有流血，毋过如今，咱的子孙买了业咧，勉强过日子，子孙得福两堪比。实在让人感觉真稀微。30年间尽不义，望有强河独立时，袂记得了。咱的子孙袂记得咯，袂记得过去台湾人要主张强河独立的时阵，所以遐所流的血，先民祖险空流血，流的血拢变成空，后人吊古多忧思。要来感慨过去，就是我，就是林子敬所写的诗句，无半项落啦。现主时，赖和用感慨心情收线写最后两句，讲我仰首向天发中叹，我头也向天，大声伫咧感叹，东东日暮西山水。过去台湾人的天年，台湾这英雄好汉已经伫战争中间牺牲性命，已经死不了咯。所以日落西山，赖和感慨就是过去的历史。日日消沉，下地子孙用要放袂记咧。